新圣教一行大学所有贤士同修及各位十方善知识，阿弥陀佛。啊，今天七月十一日，我们继续来禅解成佛之道。在昨天以前三集耶都是在播放啊，桃园万能公专大礼堂弘法讲座的经过啊，昨天的弘法是有内修和外修，内修做不好，外修绝对做不好。所以今天我们要过来谈解成佛之道，内修就六波罗蜜、六度万行、六度万行。六度万行的内容啊，就是这六度万行啊，就是啊，忍辱、持戒、布施、精进、禅定，然后做到般若。这六度万行是无简单，这是西方极乐世界教主阿弥陀佛啊，伊还未成佛以前为法藏比丘啊，伊所修行的啊六个阶段。所以这是内修啊，咱内修非常的重要。内修若修无好，外修是无可能的代志。往往外面的表现、表达，拢是咱内心的原子弹会爆发出来。比如一个人充满着恨、不满，怨老爸、怨老母、怨老公、怨老婆、怨长官，啊，你伫心内一直怨。往到尾啊，一旦有机会，就得发挥，都变变出来啊啦！这种人，上无资格讲是修行人。啊，有个人讲我无讲出来，我都袂爽啦。事实你讲出来，不一定对。你无了解到他人的立场，啊，咱就家己无介意，变变出来，出来你代志有解决无？无解决，你会伤着人，啊，叫你真熬哦。
这种人是头壳上有问题，是上无耻的人，贪嗔痴三毒的人。那么做事业嘛，同款，事业都是修行。啊，佛祖甲咱开始不正道的正业，就是、做正当的事业的人。啊，一达至达最拢爱内念内修，内修会当生智慧。无多内修的人，你智慧达做袂出来。熬生气的人，嘿嘿叫，啊，甲人大声细声，人让你，啊，你照常大下咧背月你，甲人没完没了，啊，事实上人是牛人，结果咱是安那甲人大下大声细声，嘿嘿叫，你还叫你真牛。事实上，这种的做人已经失败了。人忍你一时，也无法度忍你一世人。到尾啊，人家不爱跟你做朋友，啊，你也叫真牛啊！所以这点呢，咱修道人，尤其宗教的道场。啊！叫咱大家一定爱内修，啊！依照六道万行、六波罗蜜的修行方法，第一个阶段，爱先修忍辱开始做基础，忍人所无多忍的，你才是。道行高干，你有真理，你讲出来，无人袂甲你接受，人会甲你感恩。但是你安尼嘿嘿叫，大声细声甲人抢，抢到尾人身边去，以后袂甲你讲话。啊！你得失去一个好朋友啊，甲失去一个对是你的好朋友，安尼来，咱已经无吃亏，无倒来计算伊的价值性，所以我才防空。咱所谓为心现事动手，啊！你普通时爱学习忍辱，忍辱，到最后你就是成功的人。啊！忍辱的第二阶段，就是持戒。啊！持戒，咱莫贪嗔痴。咱有的人表面看的无啥，事实伊的内心啊，伊的恨，伊的贪念，实在无法度来形容。所以我行道四十多年，所遇到的身心大敌。啊，拢个，我都世界戒毒、贪嗔痴、搞上去个，个行为个人，啊，非常个多。咁啊，迄种个人，每下拢无成功，每下拢烦恼一大堆，贪未了。想起未了，啊，讲出来无耻，
无智慧，所以伊个事业一定爱失败啊！祝福各位。各位为心献所动手，甲各位十方善知识，咱修行的原则，先修自己，咱的心，甲咱的念头，啊，咱的心。要找到家己的心，一定爱对普通时的乞丐，乞丐戒毒贪嗔痴，戒毒贪贪未了，直直贪的，回想二五六年前。台湾迄个投资基金，迄阵上流行，咱有地主，哦，伊就去听人讲，甲公司卖袂掉，摕500万去哦，迄个投资基公司。投资公司咧，一计是败真大。你500万这边入去，啊，就用咖啡、奶油咖啡一路食，请你遐坐，然后蛋糕都捧出来啊。啊，甲水果都把它捧出来，啊，就请你遐坐，请你遐享受，啊，钱就写对内面入面啦，啊，等到你咖啡食了，啊，去两个点心食了。内底都摕倒出来20万，把你讲啊，头家啊，500万投资出去，现在今日的利润有20万，啊，这乎你先摕转去，这逐天拢有利润。这因为伫国外、伫菲律宾伫投资，啊，所以真好诶利润。如果你明仔再过来摕20万，嘛要有利润，哦，都足欢喜啊！啊，当然咧，哦，都先来我经修院。遐甲电电工伊投资，迄利润足好诶，500万一工20万的利润，啊，一个月嘛等于有了几啊百万，真紧就摕倒转来啊！哎呀，公司都阁叫小姐甲鼓励讲，你阁摕较济来投资咧，因为这个利润红利低头先乎你。啊，我哎、欸，这有骗局哦，我用一根棒出来。你的劫财生到位啊！伊讲袂啦，啊，迄公司真好呢，
吼、哦，办公室真漂皮的，技术真好。我好，你要等看嘛来咧？我无贪哦，贪呢？你一工会滴几人？啊，伊唔听我讲的。经过一礼拜，发现到公司有订单有问题，啊，伊就开始买个提前去落吧。啊，要叫人领出来，人家领袂出来。所以就过来找我，搁求老祖。啊，我甲讲你已经落掉啊，这就是你的贪，贪未了，继续贪落。哦，伊就生气啊，瞪伊瞪到，我喂。你今是老早吃老早无害你呢，这是你家的贪呢。这冷静了，安尼我唔着中计啊，是啊，你中计啊。啊，贪念所生起来的生气力大。啊，想起老大了咯，迄公司贷高高低低，啊，公司到伊个公司，啊，在遐查囡仔拢无大，换个别个查囡仔来，别个查囡仔讲啊，迄较早个人甲你经手个，我正无甲你经手，我无法度。才钱退行哩，好，这个想起老大去跟人冤家，我等下个讲话听老师啊，迄种无理的呢，啊钱假骗骗去，嗯，我话钱人到去公司无甲你骗，你甲你贪。啊，所以你落唔落去啊？我你安尼投资偌济？投资一千万，我公司的股份卖袂掉，我你爱摕偌济都当啊？摕四十万尔。哦，一千万摕四十万回来，啊，你会好无？如果想起老大，啊，才到遐奔风，安尼去安尼行，经过一个月后，迄个时阵，台湾这投机公司。开始拢咧起个走路啊！啊，遮个投机的人，才开始咧去无名，去后悔，去怨叹，大瞪一瞪多，骂大骂细，无阿囝。让你的命家都要出气，这就是贪所引起的。所以最近以来，开始这个投机的公司嘛，我走出来啊，大家要注意，唔通阁贪了，贪了到最后来，吃亏是你家己。无人甲你害，
啊，所以你就会练，就会修。啊，你爱有意志力，才袂去落着第三窟啦。祝福各位。各位卫生现实同修，以及十方善知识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好。时机的进步，时机的演化，吉祥祸福。一条一条直直出来，这都是咱修行的考验。啊，当时台湾的投机公司，伫社会伫骗钱。啊，咱一寡百姓无智慧，想尽办法要把钱落入去，到最后来，你也找无着宿主，迄头家所找着的，拢是亲戚朋友。伊嘛去落落啊，嘛去骗落啊！啊，这规定，拢咧讨论讲，伊用骗偌济，伊用骗偌济，要安那如何来摕到倒来？到迄个时阵，啊，投机公司的头家已经。走出国啊！啊，你也无当找啊！啊，干那徛喺公司，钱要摕倒倒来，公司啊，请一个工友啊，伫遐捧茶，请你讲实的，头家即几工出差。啊，公司也关起来啊！啊，所以种种的出头满世界，这就是社会问题。咱放平气的，咱的内心的不满，你爆发出来，爆发出来，对大大小小亲戚朋友。拢有真济好大的行动走出来啊！啊，世界得失人，到最后你的钱有摕倒来无？无摕倒来，到即摆二十多年啊，嘛无一个摕倒来。啊，就看破了去，所以。奉劝着咱卫生圣教的一间大学所有贤士同修，甲各位十方善知识，爱注意骗人的招数，满满是啊！骗人的手段到处拢当着。啊，所以咱都爱家己较小心咧。咱唔好贪开始，别人无可能互你贪。啊，人就设局，互你跳落，默默受，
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，叫爸叫母拢无感应。这种案例最近又一个开始啊，大家爱注意啊！啊，这个内修的阶段，就要持戒。戒毒贪贪不了，戒毒熬上去上去不了，戒毒牛痴的代志，佫继续牛痴落，这就咱内修的人的重点。啊，再来呢，就是爱布施。再来乞丐了，啊，咱爱布施。咱有钱，好去了。啊，咱爱反倒转来，啊，咱摕钱去做社会公益，去救济人，报是囡仔的学费，安尼你有功德，这是内心的提升，内心的智慧的提升。啊，所以咱去做救济，啊，做布施做救济。你要布施，要救济，你嘛爱注意讲查清楚。你要布施去这个啊单位，是不是政府正够有体制？的单位，救济单位，那无你提起吼，即个报税的单位，结果迄是人的公司，啊，开一个诈骗公司，啊，借机会来诈骗，啊，这是社会现象，这是伫对咱修行人的。考验啊，所以咱有这个体会，这个预防，自然未去跳落西窟啦。啊，这嘛是布施的陷阱，是足济足济。比如在九日的时。啊，在某一个乡，啊，人是足侪人布施真侪物资，啊，用品，结果迄个乡长起贪心，拢叫人布施来弄个车去引导。一个仓库内底，到尾啊，代志爆发出来，才犯罪，无偌久开始官言话，报应死翘翘，啊，这都是贪贪起的身体，尤其。对人布施的钱的物件物资，啊，你贪，自然会受到报应啊啦！啊，所以希望各位同修，啊，咱钱要摕去予人，啊，你不如摕去予正统的这个救济单位，安尼来，你的功德无量啊！则袂予遮贪心的人阁犯罪，安尼咱即是正港的菩萨了啦。這是台灣人民，永不
国爷为什么很受动手，下加国爷十方神之识。那么修行佛，要修行道，成就大罗金仙的条件，咱爱先内修，来约束家己，唔通参，约束家己唔通傲生气，约束家己爱有智慧。安尼来，这是咱的第一步的条件。然后，咱爱也布施做好事，讲好话，行好路。啊，咱是爱好事去做，啊，社会公益。大家共同来做布施，安尼社会就充满着和谐。啊，再来呢，咱就爱精进，爱精进，精进的啊，靠的，咱时时。内心爱多看经典，多念佛，家己伫处理用的时间，咱就拍开电视，宗教的电视，咱来做反省、忏悔，啊，然后呢？咱就伫厝里打坐，伫厝里拜佛，卖带遐，甲人阿姆阿伯、哥哥做一堆，啊，带遐东家长、西家短，这种是是非非的团体有够多，啊，大家爱注意。所以咱爱伫处理家己精进，伫世间真正属于咱个，都是爱精进。啊，比如咱是教易经、风水、甲宗教，咱易经个册知影因果，咱就爱多读。啊，风水学，咱就爱找加读挂。咱上基山先有师，易经大学，咱的出版社，拢有好的妙法，会使请倒来家己来研究，迄也是精进。所以，咱要精进的课题是有够多。出去讲啊，阿姆阿伯啊，是是非非的问题，的考验，咱要兼做挂。那安尼就是内修的精进啊啦。啊，过来，啊，禅定。禅定，啊，咱对忍辱、持戒、布施、甲精进，咱内心来自我反省、检讨，检讨了啦，仰无愧于天。福无愧于地，作无愧于祖德。安尼时，咱心就安安啦，心安，才是禅定。
心不安呢、啊，心在啊这戆戆这咧，不是禅定，这就是咱的啊外境，咱的身躯啊，卖互人看你落那些，看你阿里不达咧。去做一寡违背良心的工课，安尼来，咱就自然内心会安，内心会安，正讲的禅定。所以我看过真济修行者，啊，伊咧真少讲人的是非。啊！但发了公主会，伊就先边啊去啊，伊就无爱甲人带啊，阿姆阿伯啊，哥哥做一堆。啊！我问讲你那先边啊？因为我那个干做诶，讲遐有诶无诶，我会去生气，我会气不满，啊！我会甲因。大声大声细声，大声大声论，大声批评。那安尼，我无迄个本钱啊。那安尼，我就不如来闪开就好啊。不得不实，啊阿妹，得失着这阵的好朋友。阿妹，这是我的良心，我的良心是要靠家己来修持，啊，不是靠家己来得失到家己的良心嘛啦。啊，所以我听了这先生安尼讲，啊，我老感恩你，啊，我嘛是真正。苦欠修行无够的人，那么安尼就爱靠咱家己平时内心的话念，内心的戒，持戒，内心的反省检讨，安尼来。咱的心啊，就会安啊啦。所以心安的境界，正是禅定。心不安，要禅定是足困难的啦。所以，我建议咱的所有唯心贤士，甲各位十方善知识，平时内修。是非常的重要，啊，内修是咱生活的条件，内修是咱正港的得道，是内修，啊，希望各位为心现世同修，啊，大家爱有这个觉性，这个觉悟啊，祝福各位。台湾人民，永远成功妙地上。各位为心现世同修，甲各位十方善知识，修行的路径。千变万化，得道的方式嘛是千变万化，但是再多的千变万化，离不开一个禅定尔。咱的心，咱的念，咱的妄念。
卖受人在遐阿姆阿伯啊，有无在遐辩论啊，摆出是非啊？安尼咱都要到禅定啊！啊，曾经咱有真济啊好朋友啊，一直学术界大流量案啊，啊，真有这个交情诶！啊，有一天专工来台中道场，啊，邀请我师傅。咱来上海一间大学，啊，和北京大学的学生辩论会，两岸的辩论会，我问为这位将军，这辩论是赢还输？你赢，你嘛烦恼；你输。嘛是会唔愿，啥人讲啥人的是是非非，各有道理。啊，我无爱参加，我提醒咱所有的微信地主、法师、讲师，达最唔好去出家人参加辩论会。啊，像台湾的南部，啊，有某某的单位，啊，聊聊的辩论，辩论了嘞，我帮切，切啦，提出来小单，切提出来小单，多少嘛？足可怜的呢，曾经十年前，啊，我到大陆五台山参加论坛，大陆沿海内陆的遐个。我是界的好朋友，因讲讲的咧，就在遐面摕个物件烧蛋，在大声细声在遐骂，我看出看破，大陆这个我是界的涵养这么歹，那么台湾嘛有这個。早期咱宜兰地区啊，有这个武术界的辩论会，辩论到尾啊，就起小过。啊，我看到感觉真可怜，这拢是无修养的人，哪有啥资格好来为百姓服务呢？所以咱要。做我所解动手，咱爱内修内练，时时爱自我反省、自我忏悔，安尼才是会当洗净家己内底的垃圾，互咱内心较清气咧。咱才有够一个福分、福报，来为百姓下个祝福。那安尼来，咱都已经禅定了后，大家拢幸福啦。所以啰嗦这回。我倒家租房来世间，就是要来度咱这五十界的前生大德。啊，大家
爱有涵养，爱有内修。那安尼来，咱就家己先有正福田伫家己啊，家己内心啊。那安尼，咱就已经成就佛的心，佛的慈悲，啊，咱才有资格来帮忙众生，帮忙社会大众，正福田。啊，那安尼来。咱就是老祖的化身，啊，所以我也希望咱所有为心现世动手，大家爱先注意内心来做起，内心修行的条件六波罗蜜：忍辱、持戒、布施。精进、禅定、八正、成就一切佛高位的妙法，安尼来，咱大家同修，啊，恁即是佛的化身，啊，那无者，咱要讲指点，迄是无够资格的。予咱指点的会愈衰，啊，所以咱大家爱种福田，大家爱修行，爱内修，爱当禅定，六波罗蜜是咱为心现世动手修行最高的境界啊！唯愿祝福大家成就，大家幸福。祝福各位。